花甲怎么清洗？一、将花甲放入盐水中，倒入些许香油，搅拌均匀后静置半小时，使其吐出一些泥沙。二、盖上盒盖后摇晃数下，盐和香油的气味使花甲张开吐出泥沙。三、用筷子不断搅拌花甲，这样会将花甲内的沙子更加彻底地摇晃出来。四、加清水过滤花甲，静置五分钟，开大水冲刷花甲，将剩余的沙子和脏东西全部冲刷出来。总结：一、花甲放入盐水中，倒入香油，静置半小时；二、摇晃花甲，让其吐出泥沙；三、用筷子不断搅拌花甲，彻底摇晃出泥沙；四、加清水过滤花甲，静置五分钟，